他倒算是有自知之明。在楚风开口后，那些外族天才嘴角则是扬起一妈上翘的弧度。在他们看来，楚风这种自动放弃的行为，反倒是有自知之明，因为他们打心眼里就觉得楚风其实就是一个废物。可谁曾想，他们嘴角的笑容刚刚扬起，楚风便再度开口了：“若是他们都无人能够破开那阵法，那时我再出手也是不迟。”楚风说道：“这个家伙在说什么？他是疯了吧？”楚风此话一出，立刻引得那些天才的目露怒色。若不是见楚风身旁还有一位族长大人，他们绝对会立即开口辱骂楚风。他们实在是无法容忍一个自己看不起的人说出如此大言不惭之话。反倒是梁秋姐妹和乌马圣杰表情较为平静，毕竟相比于旁人，他们对楚风是有些了解的。楚兄，你带来的这位小友很是幽默呀。乌马天族那位太上长老笑着对楚氏天族族长说道，他并没有讽刺楚风，但是幽默这两个字却透露出了他对楚风这番话的不相信。乌马兄，我族后辈旁人不敢说，但是他在结界之术上的造诣可是我族后辈中的最强，所以他说这话可不是自大，而是确实有这个底蕴。族长大人说道。族长大人的回答让乌马天族的太上长老很是意外，因为族长大人的语气竟是如此认真，这可不像是玩笑。看那模样，他似乎真的觉得其身旁的楚氏天族小辈有着超越在场所有小辈界灵之术的实力。楚兄啊，你可能还不知道，梁秋乘风大人来此之时，还将他的2位小师妹给带来了。我来为你介绍一下吧。这2位便分别是梁秋大师的第17位弟子与第18位弟子，梁秋蓝月姑娘和梁秋红月姑娘。乌马天族太上长老指着不远处的梁秋姐妹说道，且说话的同时也是摆了摆手道：“2位姑娘，与你们介绍一下，这位来我族贵客，楚氏天族的族长。”当乌马天族太上长老介绍完楚氏天族族长后，梁秋红月以及梁秋蓝月，还有乌马圣杰以及在场的其他小辈，皆是走到楚氏天族族长身前，同时施以一礼。虽然他们身份超然，并且自命不凡，可毕竟楚氏天族族长的辈分与身份在这里，他们出于礼节也是不得不如此。毕竟他们知道，他们各族的长辈可都在那阵眼之内看着呢。诸位小辈不必多礼。楚氏天族族长笑了笑，随后便将目光投向了梁秋蓝月和梁秋红月道：“2位姑娘，我们曾见过，可还记得？”前辈晚辈记得。梁秋蓝月与梁秋红月说道。见此情形，莫说那些小辈们目光变化，就连乌马天族的太上长老也是目光一动。这样说来，岂不是楚氏天族族长早就看到了梁秋姐妹？只是见到了梁秋姐妹在此，他居然还说这样的话。到底是那个楚氏天族的那个小辈真的利奥的，还是他不知道梁秋姐妹的实力？一定是不知道梁秋姐妹的实力，一定是这样。想到这里，乌马天族太上长老说道：“2位姑娘，不愧是梁秋大师的真传弟子，小小年纪已是重文级尊袍界灵师。2位姑娘的确是天赋异禀，难怪梁秋大师如此喜欢你们。”楚氏天族族长点了点头，只是他对于这个答案似乎早有预料一般，竟然没有一丝意外，这不由得让乌马天族的太上长老越发的不解。前辈，我们该去破阵了。就在此刻，一位外族小辈开口说道。其实他对于楚氏天族族长这样的态度很是不喜，觉得简直就是对牛弹琴，所以他不想再与楚氏天族族长多谈。去吧去吧。楚氏天族族长笑着挥了挥手，随后那些小辈们便走到了一个特定的地点，那是远古遗迹结界之前。梁秋姐妹发号施令，是在教在场的小辈如何配合他们布阵。搞了半天，这座阵法只能有一个人来掌控，至于旁人只能释放出结界之力，催动那阵法而已。而此时掌控那阵法的人早已定好，那便是梁秋蓝月。师兄，我们准备好了。梁秋蓝月高声说道。他此话说完，那立于虚空之上的磅礴大阵便立刻运转起来，一道耀眼的光华照耀八方，将那远古遗迹所覆盖。而在那阵法光华的照耀之下，远古遗迹的结界也是浮现而出，并且能够清晰的看到，在那守护结界的一处竟有着一个裂痕，那裂痕扭曲蠕动，似是河水一般变化。布阵！梁秋蓝月大喝一声，众位小辈便拔身而起，跃入了那守护结界的裂痕之中，并且开始布置大阵。原来如此。此时楚氏天族的族长大人以及乌马天族的太上长老几乎同时轻叹一声，他们已经知道为何要聚集这些小辈来破阵了。显然这些时日，梁秋乘风他们并没有白白浪费时间，那守护结界的裂痕就应该是他们的破解大阵所破开的，只是这个裂痕应该已是他们那破解大阵能够做到的极限，若想继续破阵几乎很难，唯一的办法就是进入裂痕之中，再布置破解阵法，从其内部将其瓦解，才可将其彻底破开。但是那裂痕显然有着某种限制，梁秋乘风等人无法进入其中，唯有未满100岁的小辈可以进入。这也是为何有梁秋乘风这样的圣袍界灵师在此，却还需要这些年轻的小辈们来配合布阵的主要原因。此时梁秋乘风等高手正在全力催动破解大阵，而梁秋蓝月所主导的小辈们已是在那结界裂痕之中布置出了一座破解阵法。此一时，不仅耀眼光华照耀四方，那强大的结界之力更是弥漫天地间，就连天宇的都在剧烈颤动，那守护着的远古遗迹的守护结界也在剧烈抖动，仿佛承受着难以承受的冲击。这种情况持续了足足半个时辰，那光华开始消散，梁秋乘风等人催动的破解大阵已收回了阵法力量。紧接着梁秋蓝月等小辈也是停止催动阵法，只是此一时所有人的脸色都是有些失望，因为如此声势的破阵之法竟只是让那结界裂痕扩大了一点点，很显然他们此次破阵是失败了。红月，换你来。破解大阵之内，梁秋乘风的声音再度响起，这道声音有些严厉，看来
对于破阵失败的结果，梁秋成风有些不高兴。梁秋蓝月赶忙退下，梁秋红月顶替其位置，光芒普照，那破解大阵再度开启。紧接着，梁秋红月所掌控的阵法也是随之运转，阵法内的众位小辈拼尽全力催动大阵，两座阵法里应外合，一时之间，那守护着远古遗迹的结界再度剧烈颤动起来，如同遭受重创。然而，转眼间半个时辰又过去了，可那座守护结界却依旧健在，哪怕那裂痕也只是又扩大了一点点，甚至其扩大的范围还不如先前梁秋蓝月掌控大阵时的效果好。没用，师尊闭关传授你们二人结界之外，你们竟只有如此能耐吗？一声怒喝响起，是梁秋成风。梁秋成风这声怒喝响起后，处世天族族长则是淡淡一笑。早就听闻梁秋成风待人随和，可在其破解阵法之时，性情却会变得非常的急躁。今日一看，还真是如此。师兄，这守护结界实在太过坚固，也不能怪我们啊。梁秋红月开口了，虽然是在反驳，可却很没底气，反而尽是委屈。看来向来高傲自负的他，却也很是惧怕这梁秋成风。欲破此阵，这是唯一可行的方法，并且我叫你们布置的这座阵法与我里应外合，绝对可以将其破之。但是你们姐妹二人居然掌控不了这座阵法，白白浪费了众位小友的结界之力，真是令人失望。梁秋成风说道：“师兄，明明是这守护结界太过坚固，岂能怪到我们姐妹二人的掌控力？”梁秋蓝月说道。显然对于梁秋成风的说法，他并不认同。你们姐妹二人无需多言，此事我会向师尊如实禀报。梁秋成风真是动怒了，话语之中已是没有缓和余地。面对这样的梁秋成风，连梁秋红月和梁秋蓝月都是不敢继续顶嘴，旁人更是一言不发，生怕惹怒了这位大人物。可谁曾想，梁秋成风本在震怒之际，话音却又忽然变得舒缓起来。只不过这句话不是对梁秋姐妹说的，而是多乌马圣杰说的。乌马圣杰小友，能否由你来掌控这阵法？梁秋成风说道。其实他说此话，众人并不意外，反而早有预料。因为在场的小辈之中，除了梁秋姐妹是重温级尊袍戒灵师外，乌马圣杰其实也是一位重温级尊袍戒灵师。好，对于梁秋成风的意愿，乌马圣杰并未拒绝，而是直接站了出来，取代了梁秋红月的位置。紧接着，梁秋成风便催动破解阵法，而乌马圣杰也开始催动裂痕内的破解阵法，里应外合的破阵之法再度开始。这次依旧是半个时辰，只是仍旧失败了。但值得一提的是，那裂痕竟然扩大了1倍之多。此时，莫说那些小辈目露金色，就连在场的大人物们也同样感觉惊讶，但惊讶的同时却也有喜悦。此一时，大家心中都有一个想法：乌马圣杰不愧是预言之子，这等天赋着实厉害的。他小小年纪已是4品5仙，这等实力在整个祖武星域的小辈之中，几乎少有人能与其相比。而现在，在结界之术方面，他居然也展现出了连梁秋大师的2位真传弟子都是不如的表现。他的天赋已是尽显，也许再给他一些时日，他真的能够与祖武星域当今的第一天才灵狐鸿飞一较高下。但在旁人惊叹之际，梁秋姐妹的脸色可就有些不好看了。她们姐妹二人因梁秋大师最小的2名弟子身份，无论向来走到哪里都是众星捧月一般，来到此处后自然也是如此。只是他们却并非此处的主角，因为那个预言乌马圣杰才是此处真正的主角。这种感觉本就让她们姐妹心里不舒服，现在居然真的在结界之术上面被乌马圣杰比了下去，这便让她们姐妹二人更加不舒服了。极为不爽之下，梁秋红月竟鬼使神差地转过身来，望向梁秋成风所在的大阵，高声说道：“师兄，也许有一人可破此阵。”他此话一出，让不少人感到迷惑。若说此处能破此阵的，老一辈当属梁秋成风，那小一辈的自然便是乌马圣杰，这已是人尽皆知之事。这梁秋红月为何要忽然来这么一句？你说是谁？梁秋成风问道。同时，众人也都很好奇，这梁秋红月口中的破阵之人究竟是谁？梁秋红月将手指向处世天族族长的身旁，高声说道：“他。”楚风。什么？竟然是他！梁秋红月开口之后，在场之人皆是感到意外，就连梁秋成风也是很意外，因为在此之前他并不知道梁秋红月认识楚风，但是现在看来，梁秋红月显然是认识楚风的。而此时要说最惊讶的，却要是那些外族的天才小辈们，因为他们都从一开始就没有看得起楚风，当楚风说了那番话后，更是把楚风看成了一个笑话。他们是看在处世天族族长的面子上，才没有羞辱楚风的。但是现在，梁秋红月居然说楚风是能够破解此阵之人，这让他们感到非常的意外。红月，你为何说他可破此阵？梁秋成风问道。其实他从一开始就看出了楚风的结界之术很是利奥的，多半要在梁秋姐妹之上。他这样问，其实是想知道梁秋红月是如何知道楚风结界之术在他们姐妹之上的。而面对梁秋成风的问题，梁秋红月的脸上涌现出了为难之色，他很犹豫。犹豫之际，他看了一眼身旁的乌马圣杰，当看到乌马圣杰脸上那抹自负之后，他的眼中涌现出了一抹决意。于是他再度开口，只说了7个字，却让在场的所有人都感到吃惊不已。因为我曾败于他。师兄，之前我们姐妹二人曾前往过大千上界，帮助九玄宗破解一阵。当时我们姐妹二人遇到了一个对手，那个人便是楚风，只是我们当时不知，这楚风竟然是处世天族族人。梁秋红月解释道。听得梁秋红月说得如此认真，众人就算不信也是不行，于是纷纷将目光投向楚风，都意识到这个自负的小辈似乎有着自负的本钱。但是
相比于那些长辈的刮目相看，那些小辈们的心中则是有些不是滋味。他们虽敬畏强大的同辈，但其实也要考虑对方的身份。梁秋红月与梁秋兰月姐妹，乃是梁秋大师真传弟子。乌马圣杰虽然出身一般，可毕竟是预言之子，但楚风乃是一个处世天族的小辈，这个身份让他们发自内心的鄙夷。那种感觉就像是一群贵族的少爷们看到了一个有才识的百姓一般，就算那位的才识令他们自愧不如，可这些贵族少爷们也同样有资格看不起那个百姓的出身。竟然还有此事！梁秋成风点了点头，他是了解梁秋红月的，这个丫头很爱面子，今日能让她主动说出当初的拜见，看来她真的是被逼到了一个境地，而将她逼到这个境地的，自然便是乌马圣杰。梁秋成风带梁秋姐妹来此，所以来到此处后发生的事情，他是再了解不过。梁秋姐妹来到此处后，其实曾主动与乌马圣杰靠近过关系，但那乌马圣杰却高冷得很，这让梁秋姐妹，尤其是梁秋红月很是不爽，怕是以记恨于心。随后的相处，两姐妹总会时不时的与乌马圣杰发生一些摩擦，但是奈何居然每次都没讨到什么好果子。一而三再而三的相处之下，她们姐妹已将乌马圣杰视为对手，所以哪怕自己斗不过乌马圣杰，她们也不会让乌马圣杰赢。楚风小友，能否有劳你助我被破阵？梁秋成风的声音投向了楚风，这位便是梁秋成风前辈吧？楚风问道。正是老夫。梁秋成风回道。楚风能助前辈破阵，乃是晚辈荣幸，自当不辞辛劳。但此阵后面却是远古遗迹，晚辈对其也是有些兴趣。若是晚辈出手，不知前辈能否与乌马天族的族长大人谈谈，让我与我族族长也在这远古遗迹内分上一杯羹。楚风抱拳说道。这家伙居然谈条件，还要分上一杯羹，他以为他是谁啊？楚风此话一出，立刻引起众人不满，小辈们牢骚不断。虽然长辈们没有像长辈那般，可却也是嗤之以鼻，向楚风投去了鄙夷的目光。此时乌马天族族长则是没有开口。其实当看到楚世天族族长后，他真的想叫楚世天族族长来帮忙的，只要让他帮忙，自然也要分他一杯羹。只是当得知楚风的身份后，他却打消了这个念头。乌马圣杰乃乌马天族的希望，他可不希望楚轩辕之子在他乌马天族的领地抢夺了乌马圣杰的风头。其实楚风小友这个要求并不过分，只是奈何我也只是受邀而来，并没有这个决断权，所以此事我还要与乌马天族的族长商量一下，由他来决断。梁秋成风将此话说完，便看向了乌马天族族长。乌马天族族长很是无奈，梁秋成风说出这样的话，就已经摆明了他的态度，他又能如何？所以梁秋成风此话刚刚说完，乌马天族族长便开口了。楚风小友，这个要求老夫可以答应，只是若是你无法破开那结界阵法，又当如何呢？乌马天族族长这番话充斥着淡淡的笑意，他故意把语气变得轻松，表现得像是玩笑，从而没有刁难楚风的感觉。可实际上他就是在刁难楚风，他的话中之意乃是楚风若破阵，自然有机会与他们同入远古遗迹，可若破不开，那你就从哪来滚哪去。而对于乌马天族族长的话，楚风则是微微一笑道。回前辈，现在是您需要我出手帮忙，我若能破开那阵法自然是好的，若是破不开，那不就破不开了，还要我如何？毕竟在场这么多前辈也都没破开，不是无耻啊！楚风此话一出，莫说那些小辈们低声咒骂，就连那些阵法内的大人物们的嘴脸也是变得甚是无奈，因为他们真没想到楚风会如此回答。主要是换做正常的小辈哪里敢这样与长辈说话，但显然楚风不是一个正常的小辈，这家伙不仅胆子大，脸皮也很厚，居然敢要挟梁秋成风和乌马天族族长。要挟？这自然是要挟，只是叫他出手试一试而已，他居然就要进入远古遗迹共享宝藏的资格，这不是要挟，这是什么？梁秋成风大人，此子真是不知天高地厚，依我看还是让他赶紧滚蛋吧。阵眼之内有人开口说道，而这位开口之人正是先前不希望楚世天族族长加入他们，与黎若初辩驳的其中之一。不让他试一试，你能破开此阵？梁秋成风问道。就算让他试，他也未必可以破开啊，况且乌马圣杰小友不是也可破开此阵？那位说道。是啊，真的没必要为了这样一试，免费给他们两个如此宝贵的名额，这可是一座难得的远古遗迹啊。在此之后，这阵眼内的不少大人物都是纷纷开口，他们都不希望楚风和楚世天族族长与他们分享这远古遗迹。乌马圣杰小友对那阵法的掌控力确实在我的两位小师妹之上，可凭他的掌控力，想破此阵怕是要1年的时间，你们能等？梁秋成风说道。他此话一出，不少人都是神色一动，1年时间的确有些太久了，可是转念一想，1年时间对于修武者来说根本不算什么，相比于难得的宝藏就更不值一提了。想到这里，众人便纷纷想要开口，想说他们可以等，可他们还没有开口，梁秋成风便开口了。你们可以等，老夫可等不了。听到这里，那些人到嘴边的话又咽了回去，这还有什么说的？梁秋成风态度坚决，他又是破阵的重要人物，缺他不可，所以他们哪怕再不情愿，也只能表态了。此处乃大人您说的算，我们只是提建议，既然大人您有了决断，那便让他试试吧。众人说此话的时候，虽然脸上带着笑意，可心中却是无奈至极。这就是实力不济的下场，哪怕他们也都是有身份的人，但在此处说的话却是毫无分量，只能听从梁秋成风的。没办法，谁让梁秋成风是圣袍界灵师，是破解这阵法的关键人物呢？楚风小友，有劳了。梁秋成风说道。楚风抱了抱拳，随后便身形一纵，直接掠入了那裂痕之中。楚风从众位天才中间走过，他可以感受到那一道道不善的目光，但他却宛如未见一般，从容地从众人身旁走过。很快，
楚风便来到了乌马圣杰的身前，看着乌马圣杰，楚风嘴角上扬，一抹意味深长的弧度洋溢在其脸上，那目光更是如同看待一位老朋友一般。可乌马圣杰却看都没看楚风一眼，直接自楚风身旁掠过。忽然光芒普照，与此同时，一股强大的力量向楚风等人所在的方位冲击而来，整个天地都在颤动。而楚风等人所在的结界裂痕之中，那种颤动更是异常的强烈。楚风连头都没有回，因为他知道是梁秋成风催动了破解大阵，所以直接站在了这座阵法的阵眼之中。此时其身后的中众卫小辈已是开始催动阵法，但是楚风却并未释放自己的结界之力，也并没有掌控这座阵法的力量去破解那守护结界的意思。但是旁人却不知道，楚风没有去掌控结界阵法，所有人只看到两座阵法运转之后，那裂痕没有丝毫变化。起初没变化也就算了，足足1个时辰之后，竟然也是没有一丝变化。哼，如此不可一世，还以为是一位多么利奥的人物，搞了半天不过是一只纸老虎。就他这种程度，换我上去都要比他强。兄弟，你可不要拿你来与他比，就他这程度，莫说是我们其中的任何一位，就算从下界叫来一个没有羞辱的人，也完全可以做到。此言不假，梁秋姑娘，你之前确定是败给了这样的家伙吗？你怕是认错人了吧？此时两座大阵停止运转，楚风身后的众位小辈开始对楚风冷嘲热讽。楚风，你在搞什么？梁秋红月上前问道。然而楚风却不理会梁秋红月，而是四下观望。楚风，我在与你说话呢。梁秋红月追问道。他很是焦急，倘若楚风败了，那今日丢脸的可不仅仅是楚风，还有他们姐妹俩。毕竟就在刚刚，他可是当众说过，他败给过楚风的。等下再说。楚风摆了摆手，示意梁秋红月不要打扰他。这个家伙居然还在装蒜，哼，我倒要看看他还能演到什么时候。那些小辈一副看热闹的嘴脸看着楚风，他们都觉得楚风是个无用之人，先前内心的担忧完全就是多余的。现在他们都在等着梁秋成风以及那阵眼内的大人物们惩戒楚风这个骗子。看吧，我就说这个小子没用，果不其然，被老夫言中了，真是可惜，就这样白白浪费了2个远古遗迹的名额。此时阵眼内的老一辈人物也在摇头叹息，虽然他们表面无奈，可是实际上内心却是非常欢喜，毕竟楚风的无用整合他们心意。然而无论旁人怎么说，梁秋成风都是平静地看着楚风，旁人看不穿，楚风根本就没有操控那结界阵法，但是他这位圣袍界灵师却是看得清楚，楚风先前的1个时辰虽然并没有去掌控那结界阵法进行破阵，可是楚风却并没有闲着，他一直在仔细观察那裂痕的变化。梁秋成风若是没有猜错，他觉得楚风应该是在寻找裂痕的破绽，包括现在楚风还在观察，所以他在等待着楚风看出那裂痕内的破绽。终于楚风收回了目光，看向了梁秋成风等人的方向，说道：前辈，我们再试一次，还要再试？你以为你是谁啊？混账东西，立刻给我滚下去！你浪费我们的时间没关系，但不允许你浪费梁秋成风大人的时间。楚风此话一出，立刻引来了众位小辈的斥责，他们骂得很凶，都觉得自己这样是在替梁秋成风以及诸位大人出头，他们觉得这不仅是在一结心头之恨，同时也会博得梁秋成风的好感。住口！可谁曾想，梁秋成风的忽然怒喝一声，而听那口气，他并不是冲着楚风，反而好像是在冲着他们。一时之间，众位小辈有些懵了，不知道梁秋成风的动怒究竟是因为楚风迁怒了他们，还是怎么回事。而当梁秋成风的下一句话响起后，莫说是那些小辈，就连在场的旁人也是满眼的吃惊。尔等无需多言，给我配合楚风小友催动阵法。那阵眼之中传来了梁秋成风满是威严的声音。梁秋成风他居然还站在楚风这一边。梁秋成风这种谜一般的态度让所有人感到不解，莫说旁人，就连楚氏天族族长也是一脸的迷惑。可就在此时，光芒普照，梁秋成风似乎不愿给予众人思考的时间，他已经催动了破解大阵。尽管心中不解，可是却没人敢违抗梁秋成风的意愿，众位小辈也只得继续催动阵法。就这样又过去了半个时辰的时间，半个时辰过去，这裂痕依旧没有丝毫变化，所有人都在白白浪费时间与结界之力。梁秋成风前辈，请等一下。忽然楚风摆动手臂，且高喝一声，他居然在破阵之际要求停止。这家伙要干嘛？楚风突然间的一句让不少人眉头微微皱起。梁秋成风身为此处的掌控者，只有他发号施令的资格，其他人只能配合他的要求来进行布阵。可是楚风他居然要求梁秋成风停止布阵，这简直就是找骂呀！没错，按照梁秋成风的性格，肯定会臭骂楚风一顿才是，因为他简直就是在浪费时间。此时旁人都没有说话，哪怕那些小辈们对楚风恨得咬牙切齿，可却也没有说话，他们都在等待着梁秋成风对楚风发怒。因为这些时日的了解，就算梁秋成风可以忍一忍，可到了这种时候也一定不会再忍。几乎所有人都断定楚风要倒大霉了，哪怕梁秋姐妹也是很是无奈的摇了摇头，因为就连他们2个也觉得等待楚风的将是一场狂风暴雨般的咒骂。终于在众人的期待之下，梁秋成风的声音响起了：楚风小友何事？这个声音响起之后，所有人都是目瞪口呆，因为他们等待的责骂不仅没有如期而至，梁秋成风的语气居然依旧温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梁秋成风大人怎么会这样？这太不符合常理了，我该不会是在做梦吧？莫非是我先前耳鸣听错了吗？此子如此无礼，梁秋成风大人真的就忍了？此时许多人甚至开始怀疑先前发生的一切都是假的，因为这一切实在是太不合理了。众人惊叹之际，楚风却再度开口：前辈，这座阵法我需要改一下，
他居然要修改大阵，疯了！真的疯了！这个楚风绝对是疯了！众人神色复杂，内心震颤。要知道，那座他们催动的破解阵法，可是梁秋成风所提供的布置图的。楚风此举简直就是在质疑梁秋成风的破阵方法。倘若之前楚风的举动，梁秋成风还能忍的话，那么眼下楚风所做之事，梁秋成风绝对忍不了。好，楚风小友，要如何修改，你自己来定。梁秋成风说道。我擦，不是吧？他居然应允了！听得此话，众人的目瞪口呆，那个表情简直就跟雷劈了一样，大脑先是一片空白，内心却是彻底乱了。莫说是小辈们，就连那些同在阵眼之内的大人物们，看向梁秋成风的目光都是充满了惊讶。梁秋成风这是怎么了？他怎么会如此纵容着楚风？姐姐，师兄他这是怎么了？梁秋红月看向梁秋蓝月，低声问道。此时梁秋蓝月也是眉头紧皱，一脸茫然的摇了摇头。就连她们两姐妹此时也都是一头雾水，这根本就不是他们所认识的大师兄。难道他们的大师兄今天吃错了药不成？还是因为一直无法破开这守护结界，急得上火，脑袋烧坏了？而就在众人非常不解之际，楚风却出手了。他竟然真的开始修改裂痕中那座由梁秋成风所设计的破解阵法。可是当楚风出手之后，梁秋红月、梁秋蓝月、乌马圣杰、乌马天族太上长老以及乌马天族众人、外族的那些长老以及外族的天才小辈，这些人皆是神色一致，表情变得精彩起来。他们意外地发现，楚风所释放的结界之力不仅仅是尊级，那其中涌动的更是蛇纹。这个家伙他竟是蛇纹级尊袍戒灵师。众人惊讶也就算了，毕竟他们不了解楚风。可是此时梁秋姐妹却是真的内心复杂，再度看向楚风，目光中有了些别样的味道。当日一战，她们姐妹败得很彻底，这让向来自负的她们心中很不是滋味。自那之后，她们便一心想要追赶上楚风，自然也想日后找个机会胜楚风一次，把输掉的东西给赢回来。本来以为他们成为重文级尊袍戒灵师之后，终于有机会找楚风复仇，甚至他们心里还盘算着待破解完这结界阵法，私下找楚风切磋一下结界之术。但是他们真的没想到，在他们戒灵之术突破之后，自以为已经追赶上楚风之后，楚风竟然又踏上了另外一个境界，这还让他们如何与楚风切磋，他们已是毫无胜算。事实上，不仅仅是众人惊叹，就连一开始就看穿楚风乃是蛇纹级尊袍戒灵师的梁秋成风，目光中也是涌现出了一抹惊叹。众人惊叹是惊叹于楚风那蛇纹级尊袍戒灵师的境界，而梁秋成风惊叹则是惊叹楚风对结界之术的使用，这种掌控力简直超乎他的预料。在梁秋成风看来，莫说楚风是蛇纹级尊袍戒灵师，就算楚风与梁秋姐妹一样乃是重文级尊袍戒灵师，但是就凭楚风对结界之力的掌控力，也定然可以完美的催动那座阵法。而最让他惊喜的是，楚风修改之后的结界阵法也是有着一些惊喜。虽然他也不能确定楚风能否成功，但他却有了一种预感，也许楚风真的能够扭转局势，将这远古遗迹的守护结界破开。终于，楚风将阵法修改完毕，而此时此刻，那些先前贬低楚风的人们，也没有人再去羞辱楚风。首先，他们看不破那结界之术，也不知道楚风能否成功，但最重要的是，他们却也无法确定楚风是不是就一定会失败，所以他们不敢说话，害怕说错了话又打了楚风的脸。他们只能等待，去等待楚风破解大阵，根据结果再决定如何评价楚风。前辈、晚辈准备好了，可否再次破阵？楚风问道。此时便可破阵。梁秋成风那充满期待的声音自阵眼之中传来，紧接着光芒普照，覆盖天地。那由梁秋成风等众多高手所催动的破解大阵再度运转起来。此时，众位小辈也是立刻催动那裂痕之内的阵法，而楚风也是释放出自己的蛇纹级结界之力，开始掌控这座阵法。猛然间，道道轰鸣不断炸响，一切皆是裂痕之内的阵法所造成。裂痕之内的阵法此时发生了天翻地覆的变化。如果说楚风修改之前，这座阵法似是无数把利刃不停地去破坏那裂痕，那么此时这座阵法便是一把巨大的铁锤，不停地轰击着那结界裂痕。而此时的效果非常的明显，在那阵法的锤击之下，那裂痕宛如蜘蛛网一般在不断扩大。不过片刻的时间，已经扩大了数千倍，而这阵法才刚刚运转，若是继续下去，那这座守护大阵必破无疑。耀眼光华普照八方，那光之强，若是寻常百姓在此，莫说难以睁开双眼，怕是只开一眼都会被那光刺的失明。毕竟那不是寻常的光，而是来自圣袍戒灵师的阵法力量。在这光的覆盖之下，莫说天地震动，就连那守护远古遗迹的守护结界都在剧烈颤动，大有摇摇欲坠之势。事实上，那座守护结界的确已是摇摇欲坠。之所以会如此，梁秋成风那破解大阵自然是攻不可破，可能够破阵的关键却是那正在蔓延的裂痕。那裂痕已经覆盖了大半个守护结界。猛然间，一声巨响之下，那守护结界便化作无数道个结界碎片，如暴雨一般散落而下。与此同时，众人的欢呼之声也是随之响起。破了！这座守护结界终于被破了。但狂喜的同时，人们却也都将目光投向了那个年轻人。人们都很清楚，能够破解这守护结界，梁秋成风攻不可破。但若没有这个年轻人，怕是这座大阵也不会这么快便破开。正因这个年轻人发挥出了如此关键的作用，人们都在心中牢牢地记住了他的名字——楚风。楚兄，真是想不到你族出现了一个如此利奥德的后辈，真是可喜可贺，可喜可贺呀！那位站在楚氏天族族长身旁的乌马天族太上长老开口说道。他此时表面喜悦，实则内心复杂。他真是万万没有想到，
处世天族出现了这样一位天才，只要想到之前他居然还不想让处世天族族长带着这位天才来此，他便感觉有些惭愧。虽然不愿承认，但他这次的确是看走了眼。这楚风可不是平庸的后辈，而是一位少见的天才啊！而连这位乌马天族的太上长老都是如此，那些站在楚风身后的各族小辈们心中就更不是滋味了。毕竟今日之表现，这个叫做楚风的处世天族族人是当之无愧最为耀眼的。连预言之子乌马圣杰和梁丘大师的真传弟子，在他的面前都是黯然失色，就更别说他们了。楚轩辕之子还真是没有叫人失望。就在此时，梁丘成风的声音再度响起，顺声观望，梁丘成风等大人物已经全部自那阵眼之中走了出来。楚轩辕之子什么意思？难不成是在说这个楚风？天哪，莫非他真的是？梁丘成风忽然间的一句话，让许多人摸不清头脑。但是很快的，人们就反应过来，楚轩辕的儿子不就是叫做楚风吗？这个家伙竟然是楚轩辕的儿子！这一刻，莫说那些各族的小辈，就连梁丘姐妹以及乌马天族的各位长老，看向楚风的目光也都变了。看着楚风，他们终于明白为何此子如此小小年纪会有如此天赋。搞了半天，他是那个男人的儿子，那一个曾经搅动整个祖武星域，连老一辈人物都发自内心佩服的绝世天才楚轩辕。你是楚轩辕的儿子？梁丘红月瞪大了眼睛，盯着楚风问道：“红月，难道你还不知道楚风小友的身份吗？”还不待楚风开口，梁丘成风的声音便再度响起。只不过此时的他已是来到了众位小辈的身前。楚风拜见前辈。楚风抱拳说道。而见此情形，众人几乎确定楚风就是楚轩辕之子，但是人们却又都不由自主地想起当年的事。不是传闻楚轩辕之子是一个无法修武之人吗？不是传闻楚轩辕之子早就死在了处世天族境地吗？看来谣言不可信啊！此时众人纷纷感叹，难怪你如此嚣张，搞了半天也是有背景的吗？梁丘红月背着小手，如小鸟一般跳跃着优美的身姿，来到楚风身前，还轻轻地拍了一下楚风的肩膀。见此情形，那些小辈们那叫一个羡慕。认识梁丘红月也有一些时日了，他们还是第一次梁丘红月对一名男子做出这样亲密的举动。当然他们却并不知道，梁丘红月此时内心是非常高兴的，因为在他看来，败给其他人是耻辱，但是败给楚轩辕之子并不丢人。毕竟那个男人可是整个祖武星域的传奇，就连他的师尊梁丘大师也曾多次向他们讲述过关于楚轩辕的传奇故事。而每次听他们师尊讲起，他们都觉得难以置信，但是他们却又很清楚，他师尊并不是一个爱开玩笑的人。正因为了解师尊，他们才清楚楚轩辕的事迹乃是真实的。正因为相信了那些事，他们才发自内心的敬佩楚轩辕，甚至还曾感叹晚出生了几百年，未曾见过楚轩辕纵横星域的风采。但是今日他们居然见到了楚轩辕之子，这也算是弥补了自己心中的遗憾了。所以说对旁人来说，楚轩辕之子的身份也许只是让人们对楚风更加认可，但是对梁丘姐妹来说，楚轩辕之子可让他们对楚风的好感倍增。真因为变化太大，就连楚风都感到意外，一时之间想不通这梁丘姐妹的变化为何如此之大。不仅梁丘红月跳过来拍了她一下，就连向来冷漠的梁丘蓝月也用那温婉的目光看着自己。这样的变化让楚风很不适应，毕竟这两位可不像是爱拍马屁的主啊。楚世天族族长，莫非楚轩辕他已经……就在此时，梁丘成风的声音再度响起，只是他说此话的时候是看向楚世天族族长的。他此话一出，人们也都将目光投向了楚世天族的族长，他们都想到一起去了。当年楚风是与楚轩辕一起被关押起来的，如今楚风已经回到楚世天族，那是不是说明楚轩辕也已经回到了楚世天族？正因如此，人们的目光才变得如此凝重，就连离世天族的离太乙眼中都有了一抹担忧。倘若那个男人重新回来了，那楚世天族的地位也将发生天翻地覆的变化。楚轩辕所做之事本不该连累妻子嗣，当年的确是老夫做错了，可楚轩辕的罪名却也不可饶恕。楚世天族族长说道。他此话说完，众人便都明白了，楚轩辕依旧被楚世天族所关押，并没有回到楚世天族。楚轩辕当年所做之事也是情有可原，罪不至死。但我听闻楚世天族那个境地可吞噬人的修为，你将楚轩辕一直关押在那种地方，与其判其死罪又有何区别？一道声音响起，令人意外的是，说这句话的竟然是离世天族的族人黎若初。他所做之事的确应该判其死刑，我族也算是网开一面了。当然主要还是星域主见，没有计较。楚世天族族长说道。行了，当年之事不过是一场戏罢了，大家都是明白人，你就不用继续演了。就在此刻，离世天族的黎太乙忽然开口，且以怀疑的语气说道，都说你楚世天族的那个境地可让人修为倒退，直至丧失修为而亡。正因如此，外界早有传闻说这个楚风在被关押起来没多久便死在了那境地之中。可是现在此子这不是好好的站在这里，而此子都能毫发无损，反而从一个没有修武天赋之人变得天赋异禀。看来楚世天族那境地与你族描述不符啊！真不知道你族将楚轩辕关在那种地方，究竟是在惩罚他，还是在培养他？黎太乙阴阳怪气，话里有话。我族境地当年星域主界的人可是曾亲自过去查探且验证过的，那对于修武之人来说，的确是一个宛如炼狱一样的地方。这件事随便黎长老怀疑，因为你信或不信，我族都是无所谓。本来这件事就与黎长老没有任何关系。楚世天族族长说道。两位，今日我们刚刚合力破开那远古遗迹的守护结界，本是大喜之日，过去那些不愉快的事还是不要再提了。就在此时，梁丘成风说道。梁丘成风这一开口，黎太乙倒也不再多言。随后
楚氏天族族长和楚风便与梁丘成风、乌马天族族长黎太乙等人一同进入了那远古遗迹之中。途中，梁丘成风一直与楚风交谈。虽然梁丘成风待人和善，可他主动与人这般热情的交谈，还是第一次见，更何况这还是一个小辈。此时，那些各族小辈真是对楚风羡慕不已，能得到梁丘成风如此青睐，这简直是他们梦寐以求的事。在这浩浩荡荡的人马挺进这远古遗迹之时，黎若初也与黎太乙并肩而行，且黎若初更是以暗中传音的方式和黎太乙进行沟通。太上长老大人，您为何质疑楚氏天族那境地？莫非你也觉得楚轩辕的修为根本没有倒退？黎若初说道。他这话可谓是令含深意。当那上界之门开启后，黎氏天族之中便一直有2个声音，一个声音是主张攻打楚氏天族的，这黎太乙便是其中之一；另一个声音便是主张不要攻打楚氏天族的，黎若初便是其中之一。主张攻打楚氏天族者的理由很简单，楚氏天族那般弱小，根本无法与黎氏天族抗衡，有此良机，必须将其攻破，否则会被外人笑话。而主张和平解决此事的理由，其实是因为一个人，那便是楚轩辕。而现在连黎太乙都怀疑楚轩辕的修为可能没有倒退，那么还主张与楚氏天族开战的话，简直就是自寻死路。就算这些年来楚轩辕的修为没有进步，可只要没有退步，那也不是黎氏天族可以抗衡的。那个男人当年似乎只有星域主界可以压制，那楚轩辕当年为何被关押起来？大家都很清楚，他根本就不是惧怕楚氏天族，而是惧怕星域主界。所以你要明白，楚轩辕无论是否活着，或者修为是否倒退，这与我黎氏天族和楚氏天族开战都没有关系。这场战争只是我黎氏天族与楚氏天族的战争。楚轩辕一个被驱逐楚氏天族的人，他若要插手，那就是自寻死路，因为星域主界绝对不会放过他。所以我若是楚轩辕，就会老老实实的待在那境地之中等死，绝对不会插手这件事。黎太乙说道。这样说来，太上长老大人还是要与楚氏天族开战？黎若初问道。唾手可得的东西，岂有不取的理由？黎太乙淡淡的笑道。听得此话，黎若初不再多言，毕竟黎太乙的态度已是如此明确，他就是要与楚氏天族开战，心意已决。太上长老大人，您所言很有道理，但是有一件事，晚辈需要提醒一下您。楚轩辕这个人可是一个捉摸不透的人，倘若他真的还愿意楚氏天族出头的话，那个时候的他未必就是星域主界都能够制衡的了。倘若连星域主界都无法制衡于他，那与楚氏天族开战的我黎氏天族将会面临怎样的下场？还望太上长老大人斟酌一下，毕竟那个男人可是楚轩辕，是一个什么事情都做得出来的人。黎若初说道。听得此话，黎太乙目光变得复杂起来，但随后又轻哼一声道：你把这话去与族长大人说，去与其他长老说，你问问他们信不信。若论对楚轩辕的了解，老夫比你更了解。倘若楚轩辕真的已经有了连星域主界都无法制衡的实力，他根本就不会待在那个境地之中，他早就出来大杀四方了。不仅星域主界他会除掉，就连楚氏天族他也会除掉。而他现在一直没有出现，就只有一个可能，那就是他的修为已经倒退到了一个非常弱的地步。黎太乙说道。若真是如此，那太上长老大人为何要与楚氏天族族长说那样的话？黎若初问道。这还不简单，挑拨楚氏天族与星域主界的关系罢了。若初啊，老夫敢主张攻打楚氏天族，正是因为老夫足够了解楚轩辕。你若不信，老夫可以做一件事来证明老夫的推测。黎太乙说完此话，便将目光投向了人群前方的楚风。太上长老大人，你要干嘛？黎若初眉头皱起，隐隐间有了一抹不安。依照我对楚轩辕的了解，我动楚氏天族，他多半会置之不理，但若有人动了他的儿子，他一定不会善罢甘休。黎太乙说道。太上长老大人，您可要三思。黎若初凝声说道。放心，就算动手，老夫也不会傻到明目张胆的收拾他。黎太乙话到此处，又意味深长的说道。若初，不管你是何立场，你可都不要忘记你的身份，你是黎氏天族族人，可切莫做出叛族之事。听得此话，黎若初嘴角扬起一抹淡淡的弧度，说道。这是自然，那远古遗迹极大，入口自然也是非常之多，而梁丘成风选择这个入口，率众人一同进入，那自然是有着他的道理。根据他观察，这远古遗迹的入口成千上万，但真正可达宝藏处者唯有这一个。眼下众人同行于浩瀚长廊之中，长廊之内远古气息甚浓，那精雕细琢的壁画，宏伟的建筑，既精致又不失威严，一眼望去，此景竟不见尽头，令人心生敬畏之意。可在这其中，却也是机关重重，但有梁丘成风在此，无论是明里或是暗里的结界阵法，都被轻松破解，未能伤到此处众人一分一毫。然而此时，一道拦于众人前方的巨大石碑，却将梁丘成风难住了。这石碑后面乃是2条长廊，那长廊深不可测，明显是通往2个方向。而根据众人以往破阵的经验，这样的情况往往代表着那是一条生路和一条死路，若是选错，那便没有回头路了。所以眼下众人皆是不语，静静地等待着梁丘成风。这答案就在那石碑上，可那石碑上的内容，除了梁丘成风，怕是没人看得懂，所以他们只能等待梁丘成风给予他们答案。这座遗迹还真是有趣。良久之后，梁丘成风淡淡的笑了。大人，哪条是生路？乌马天族族长上前问道。他觉得梁丘成风已经看穿了那石碑上的内容，这2条路皆是生路，但又皆是死路。梁丘成风说道。听得此话，众人神色一惊，眼中涌现出茫然之色，不由齐声问道：大人，这是何意？这遗迹有趣就有趣在100岁以内的小辈将发挥出极为关键的作用，否则凭借我们的力量，哪怕再强，
也是无法破阵。尤其是眼前这两条路，左边一条唯有100岁以内小辈可入，而右边这条100岁以内小辈不可入，唯有100岁以上者可入。根据石碑记载，这两条路的尽头处皆有一座主阵，2座主阵法需同时破解，才能开启藏匿宝藏的大门。若成，阵法破；若败当如何？众人齐声问道。若败，这两条路会立刻封闭，攻杀大阵将肆虐开来，那是连我都无法阻挡的攻杀阵。所以我务必要提醒一下诸位，若想获宝藏，须入其中，但若入其中，那便是生死难料了。我奉劝诸位一句，进或者不进，最好斟酌一下。梁丘成风说道。听得梁丘成风一番话后，众人脸上涌现出了犹豫之色。大人，那您是否进入其中？有人问道。老夫受邀而来，就算有危险，也自当踏入其中，岂有退缩之理？梁丘成风说道。我乌马天族族人，可有后退者？乌马天族族长问道。没有。在场的乌马天族族人齐声说道。既然都来了，自然不会白跑一趟，你说是吧？若初，黎太乙说道。太上长老大人所言极是。黎若初淡淡一笑，可这笑却是极美，当得起倾国倾城4个字。在此之后，其他各族族人也是纷纷表态，到的最后，在场之中竟没有一人选择退缩。其实他们也是对梁丘成风有信心，觉得梁丘成风不会拿自己的性命开玩笑，既然他选择进入其中，就一定是有着一定把握的。随后梁丘成风便命楚风为小辈之中的掌阵者，并且开始与楚风商量起破阵的时间。毕竟2个阵法必须同时破解，否则破阵便是失败。楚风小友，那便有劳了。商量之后，梁丘成风对楚风说道。前辈客气了，这乃晚辈分内之事。楚风也是客气的回道。楚风小友，你可要谨慎一点，我辈性命可都在你手中了。就在此时，一位外族长老对楚风说道。还不待楚风说话，梁丘成风便抢着说道。若不信任楚风小友，你可以现在便退出，否则便莫要说这样的话。那位外族长老乃是以玩笑语气说的，可是梁丘成风却是用非常凝重的语气对其警告。这一刻，莫说那位被警告的长老脸色变得难看，就连在场的其他人脸色也是有所变化。梁丘成风如此护着楚风，在场之人怕是没人敢再难为于他了。这不仅仅是楚风之福，这也是楚氏天族之福啊！此时众人看向楚风的目光都变了，毕竟整个祖武星域的圣袍界灵师只有屈指可数的几人，这几人在祖武星域都是有着极高的地位，人脉极广，连10大天族都不愿得罪这几位界灵师，就别说其他势力了。他若照着楚风，还真没有多少人敢在明面上对付楚风。此时许多人已是暗下决心，这位楚轩辕之子必然是要讨好一下了。可是乌马天族的族长以及一些长老心中却变得不是滋味。本来这些外族族人都是为乌马圣劫而来，可是现在乌马圣劫的光环却被楚风夺走了，这对他乌马天族来说可不是什么好事。果然，他最不希望发生的事情终究还是发生了。诸位动身吧，梁丘成风再度说道。他此话说完，便率领众人走向了右侧那条路，而楚风则是与众位小辈走向了左侧那条路。楚风小友，小心黎太乙！可就在楚风刚刚步入那条路的时候，一道暗中传音却映入楚风耳中。楚风回头观望，还能看到外面，只是他的身后除了众位小辈，却并没有其他人。楚风能够断定那个声音不是这些小辈的，但他也不知道是谁，因为那道暗中传音经过了特殊的处理，楚风根本不知道是谁在提醒他。楚风怎么了？见楚风回头，梁丘红月问道。没事。楚风淡淡一笑，随后便继续前行。然而无论是梁丘成风还是楚风，亦或者是乌马天族的众人，都不知道此刻这远古遗迹的外面却发生了一场变故。当梁丘成风等人进入其中后，乌马天族便由精锐看守着此处，不得任何人踏入其中。可是此刻乌马天族的这些精锐竟然全部倒在地上，他们全都睁着双眼，还有着意识，但却不能动弹，也不能说话，只能眼睁睁地看着2名女子一步一步地走入那座他们守护的远古遗迹之中。这2名女子对乌马天族之人来说简直如同梦魇一般，可若楚风看到这2人，定会欣喜若狂，因为这2人正是楚风朝思暮想之人。苏柔、苏美，苏柔、苏美这对姐妹2个依旧如当初那般美丽，仿佛岁月不曾在她们2人的脸上留下一丝痕迹。苏柔风韵不减，反而增添了不少气质，而苏美那容颜竟依旧如同少女一般，还是如此的清纯可人。不过话说回来，以修武者动辄几千岁的年龄来看，他们2人的年龄本身就是极小，但可怕的是苏柔与苏美，他们的目光竟是一样的，有些冷漠，甚至可怕，就仿佛他们这美丽的身体之中住着一个可怕的灵魂。由此可见，他们2人的确还由月仙所掌控，所以与其说他们是苏柔苏美，更不如说这是月仙。他似乎听到了梁丘成风先前的话，所以直接走入了右边那道门。可刚踏入其中，一股强大的力量便将他推了出来。不行吗？苏柔与苏美同时开口，但他们的声音竟是出自一个人。这个声音果然是月仙的声音，不过他并未犹豫，而是立刻起身走向了左边那个通道，那是楚风等人进入的通道。这一次他顺利地踏入了其中，只是刚刚进入没多久，只见月仙大袖一挥，一道光华将其身躯覆盖，随着那光华的吞没，他们的身影也是消失不见。楚风并不知道月仙已经进入了远古遗迹，并且还是跟随他们的脚步进入了这个长廊。楚风率领众人深入其中，一路走来并非畅通无阻，反之也是遇到不少阻隔，但都没有难住楚风。众位小辈亲眼目睹楚风凭借一己之力将那些他们感应到的，亦或者是丝毫没有发觉的结界阵法全部荡平，心中对楚风的敬畏之意便是越来越浓。尤其是那些女子，本来他们很看不起楚风，
觉得楚风就是一个土包子，连正眼瞧楚风一眼都不肯，生怕脏了自己的眼。可是现在，一个个对楚风却心生仰慕之情，好感不断的增加，更有甚者，甚至开始主动与楚风搭讪聊天，想要套近乎。奈何梁秋红月在楚风旁边，他们并没有太多机会说太多话。只不过眼下一块石碑却是将楚风等人给拦了下来。这石碑很大，上面刻满了结界符咒，那可不是文字，其中蕴藏着结界奥义，唯有结界之术精湛者才能看懂。此时，楚风、乌马圣杰、梁秋红月与梁秋兰月两姐妹，包括在场的其他人，都在用各自的观察手段去阅读那石碑上的内容。只是越是深入观察，众人越是眉头紧皱，因为观察下去，众人不仅越发的看不懂，反而觉得内心压抑的难受，脑袋也开始变得混乱，甚至耳边开始出现幻听，那种感觉简直就像要疯了一样。眼见大事不妙，众人则是赶忙停止了观察，甚至就连梁秋姐妹也是赶紧从那石碑的结界符咒之中抽身而出，生怕扰乱了心智，做出一些不好的举动。只是当她们姐妹收回目光后，却下意识地看了一眼楚风与乌马圣杰。当看到乌马圣杰与楚风竟然还都在盯着那石碑，梁秋姐妹的眼中涌现出了一抹不爽。此时，除了乌马圣杰与楚风之外，所有人都将目光从那石碑之中收了回来，这便证明乌马圣杰与楚风的忍耐力要在他们两个之上。楚风倒是没什么，当他们得知楚风来楚轩辕之子后，不仅不再把楚风当成对手，反而对楚风产生了浓浓的好感。那种好感使得他们姐妹俩，反而使得他们两个希望楚风能够越来越好。但是乌马圣杰不同，乌马圣杰在他们姐妹眼中依旧是对手。可就在他们不爽之际，乌马圣杰也是将目光抽了回来。见此一幕，梁秋姐妹眼中的不爽之色才立刻消散。这说明乌马圣杰的忍耐力虽然比他们姐妹强，但也并未强过太多。此一时，所有人都将目光投在了楚风的身上，因为楚风是唯一一个还在坚持之人，能否破开那石碑的内容，只能靠楚风了。终于，楚风也是收回了目光，只不过楚风收回目光的时候与旁人不同，旁人乃是惊慌之下收回的目光，而楚风则是从容不迫。这种区别在于，其他人是坚持不住，不得不收回目光，而楚风尚可从容应对，是自愿收回目光的。这让人们意识到，楚风多半是看穿了这石碑的端倪。楚风看出什么了吗？梁秋姐妹上前问道。这石碑便是梁秋乘风前辈所说的主阵，只是这主阵被封印了，需要解开封印才行。幸亏今日我们人来的够多，否则还真是不好办。楚风说道。那需要如何解封？梁秋红月问道。简单。楚风说完此话，便释放出结界之力于双掌之上，且来到石碑之前，以双掌为笔，在那石碑上面挥动起来。随着楚风双掌移动，石碑也发出淡淡的光华，那光华的轨迹正是楚风双手的轨迹。忽然，一道光华自石碑释放而出，竟然形成了一道结界门。楚风并未停止，而是继续在石碑上挥动双掌，轨迹越来越多，形成了一幅画卷，一幅人们看不懂却又有着别样美丽画卷。没过多久，又有一道光华掠出，形成了第二道结界门。紧接着，第三道结界门也是从中掠出。而在第三道结界门形成之后，楚风也是从石碑退离。三道结界门其中各有一座结界阵，只要将三道结界阵同时破开，便可将这石碑解封。不过，三道结界门内的阵法难度也是不同，左边最强，右边最弱，所以我们需要分头行动。两位姑娘，你们两个走中间那道，其他人走右边那道。乌马圣杰和我走左边那道，大家没异议吧？楚风对众人问道。没有异议，一切听你指挥。因亲眼目睹楚风从容操作石碑后，人们便越发相信楚风是真的看穿了石碑，否则根本不可能做出这样的举动。所以人们对楚风更加信赖了，对楚风也是言听计从。他们觉得唯有听从楚风的，他们才能成功破阵。我有异议。可就在此时，梁秋红月却是忽然开口说道。为何要乌马圣杰跟着你，而不是我们姐妹？她的语气有些强硬，看来楚风选择乌马圣杰，而没有选择她们姐妹，让她很不高兴。虽然中间这道结界阵法相比左边这一道来说是稍微弱了一点，但也只是弱了一点而已。除了你们姐妹二人，怕是没人能够担当得起这个重任。至于左边这道，则需要至少2个人配合。楚风说道。原来是这样。楚风这话语之中，毕竟夸赞了梁秋姐妹的能力，所以梁秋红月脸上的不悦不仅消散，反而在那精致的脸颊之上，还挂上了一抹俏皮的笑容。楚风，这结界门似乎是关闭状态。梁秋红月说道。的确是关闭状态，不过我可以将其开启，但只能短暂开启，所以你们先进去，我最后一个进去。楚风说完此话，便再度来到石碑前，他的结界之力又一次凝聚于双掌之上，只不过没有如先前那般在石碑上绘画，而是直接按在了石碑之上。结界之力涌入石碑之中，石碑开始颤动起来。而与此同时，楚风的身上与石碑都散发出了耀眼的结界光华，那等情形就像是楚风已与那石碑合二为一。但很快，由左边开始，那3道结界门竟也依次打开。大家务必谨记，当我们进入结界门后，结界门会再度封闭，3道结界阵法必须同时破解才能解开封印，也必须同时破解，这封闭的结界门才会开启，否则我们将被困在其中。所以大家务必计算好破阵的时间，不可慢也不可早，从现在开始，半个时辰之后，我们同时破阵。楚风说道。楚风此令落下，梁秋姐妹便立刻踏入中间那道结界门，而其他人则是纷纷进入了右边那道结界门。此时这里便只剩下了楚风与乌马圣杰2人。丫头，我们也要进去了。楚风笑着对乌马圣杰说道。听得此话，乌马圣杰眉头微微皱起，冷声说道。你是想死吗？开个玩笑，何必动怒？楚风笑着说道。
但是他这笑容露出后，乌马圣杰眼中的怒意则是更浓了。不因别的，都怪楚风这笑容，笑得实在是太贱了。我收回结界之力后，结界之门便会立刻关闭，你先进去，我随后。楚风说道。乌马圣杰倒并没有迟疑，而是直接掠入结界门。此时，楚风则是赶忙收回手掌，同时如光一般掠入了那道结界门。而几乎在楚风掠入结界门的一刹那，那3道结界门果然同时关闭了。进入结界门后，浮现在楚风眼前的便是一座独立的空间。这个空间很大，但却是封闭的，除了身后的结界门，没有其他出路。而在这个独立的空间中心，则是有着一座阵法，这便是楚风需要破解的结界阵法。这座结界阵法根本不需要2个人来破解，莫说是你，我一个人都可破解。乌马圣杰说道。我知道。楚风说道。你知道？乌马圣杰看向楚风，问道。你是故意骗我进来的？其实吧，我是觉得逃避不是办法，所以我们还是将当初的事情说清楚吧。我之前真不知道你是女儿身，否则我绝对不会跑过去，但终究还是我不对，所以我向你郑重的道个歉。那件事我们就让它过去吧，行吗？你若是觉得不行，那你可以说一个条件，让我怎么做，只要合理，我都可以接受。楚风说道。想让我原谅你，只有一个办法，那就是让我亲手杀了你。乌马圣杰此话说完，身上释放出磅礴的杀意，